我先大概对我们这个 AFI 的组织做一个简短的介绍哈。尊敬的来宾，感谢大家今天来到 AFI 公益组织举办的线上美食讲座。AFI 全称 Alliance for Impact， 为美国联邦及纽约州所批准的非盈利公益机构，宗旨是宣传以华裔为主的亚裔群体对当地社会的贡献，增强亚裔群体在主流社会的影响力，提高亚裔。大家把这个静音一下哈，提高亚裔群体整体地位。不好意思，等一下，我把你给 mute， 因为刚才有人没 mute， 你重新就这段话想重新讲一遍，因为刚才我 mute 你也进来哈。好，没关系，就是我们这个 AFI 的组织是增强亚裔群体在主流社会的影响力，提高亚裔群体的整体地位。现在 AFI 每年举办200多场线上的公益讲座，设有思慧学院、亲子学院、云健身公益课程等，所以感谢大家关注 AFI， 并积极参与 AFI 举办的各种公益活动。今天 AFI 非常荣幸地邀请到在海外华人美食界里赫赫有名的毛毛妈来做嘉宾。毛毛妈可以说是我们华裔移民心中非常著名的美食博主。今天我们还知道他也是一位非常出色的科学家，是位事业与家庭兼顾的成功女性。在美食方面，毛妈妈通过使用常见食材烹饪出造型美观、营养健康、诱人食欲的精美佳肴。她的美食博客为众多苦于不知如何丰富自家餐桌的主妇展示了直观的、可操作性极强的家常菜制作方法。毛毛妈的食谱配方计量精准，制作步骤详细，可以说跟着毛毛妈的食谱，哪怕是厨房小白也可以体会到制作出美食的成就感。我就是毛毛妈的一名粉丝，我与身边的不少朋友都曾跟着毛毛妈的美食分享学做过许多家常菜。在今天视频非常流行的时代，我依然保存着不少毛毛妈的美味食谱。在我把时间交给毛毛妈之前，我想提醒一下来宾，如果在讲座过程中有问题想请教毛毛妈，请在 chat room 里留言，我会在讲座过程中收集大家的问题，等毛毛妈讲座结束后会请毛毛妈为大家答疑。现在我把时间交给毛毛妈，她将分享毛毛妈厨房与各式美味食谱背后的故事。好，首先非常感谢 FIHLIN 的邀请，让我来跟这个平台做一次分享，非常的荣幸能够在这里跟大家网上见面。我讲我这次的分享呢，是也不是那么的正式，就谈谈我自己的心得体会吧。这么多年，好，我有几个 slides， 我可以跟大家一起看一下，好吧？大家都看得见不？看得见。好。首先呢，就稍微有一些我自己的自我介绍吧。因为大家一看毛妈都非常有兴趣了解我哪里来的，做什么的。我是南京大学本科83级的，化学专业的，然后就来到了加拿大，然后在加拿大拿了硕士和博士，目前还在加拿大国家科学院做研究方面的工作。也非常这个感谢这个我的同事还有我的这个学生们，由于他们的共同努力呢，我去年也被英国皇家化学学会接收为院士，小小的一点成就。
我是33年前来到加拿大的，现在定居于渥太华。那么我是一个基督徒，家里有嬷嬷爸及嬷嬷妈在加拿大，其他也还有一些亲朋是在国内，在南京，还有在这个上海。那么嬷嬷妈厨房呢，是我有一个网站，这个网站是始于06年了，当时起始于私房小菜，因为我在那里面有在里面经常的跟大家有在那边那个平台有交流，之后也在私房小菜做过一段时间的摊主。那么到目前为止呢，我大概还有两年也可以提早退休了所以目前和以后呢，我也想挑战自己再一次吧，传递爱、健康、美丽与快乐是我以后的目标或现在开始的目标。由于这个疫情呢，大家都在家里工作了，所以去年六月我也在我们单位做了一次这个报告，就是让大家能够更紧密的联系，所以也做了一个 Science Food and Culture Chinese Cuisine。他就是从一个这个科学家的这个眼睛看过去，所以这次那次的讲座也蛮有意思的所以就介绍了一下我们中国的这个八大菜系，以及我的普通的这个家常菜介绍了一部分。那么大家知道这个 home cooking 呢是我的 hobby 之一就说是我比较喜爱的一个爱好，因为我也算是一个吃货吧，比较喜欢吃，所以很多年前来到了加拿大，又到了渥太华，是一个比较小的地方，中餐馆也比较的少，那么上档次的那就更少了，那么去买中国的这个食材也不是那么的容易所以呢我就自己就比较喜欢琢磨喜欢自己来做菜什么之类的。也很荣幸18年的时候加拿大的广播电台也采访了我，那么我现在也拥有自己的cooking website， 在那里呢我会 share 我的 recipe， 到目前为止呢也有一两本书，比如说这个傻瓜都会煮是这个香港的一家公司邀请我出版的一本书，很遗憾在北美是没有买，只有在香港、马来西亚、新加坡一带可以购买到。那么第二本书呢，这是最早期的在这边印的一本书，我当时奉献给了我们的教会来进行建堂，来 raise fund 的。那么现在目前呢，只有这两本是电子书，一个就是 Instant Pot 的一个菜谱，还有一个就是这个一些点心的这个菜谱，这两本都是电子书。那么我另外一个最近几年发展的另外一个喜好呢，我就是特别喜欢养兰花但是之前呢没有这个绿手指买一盆养死一盆，买一盆养死一盆。后来我几年前我想我说这个我是一个化学家，怎么说我就不能做实验发现它到底是为什么我每盆都要养死呢？所以后来就上网也查，然后跟朋友也请教后来就摸到了他养花的规律，所以这是我现在目前拥有的一些兰花，只是为了自己开心养一养挺好。那么讲到这个咱们中国的这个主菜，中式的菜，大家都会经常的会问用什么酱油呀，尤其是我这个西人的同事，对他们来说酱油简直是不好区分，也不知道买什么，所以我上次介绍的时候就大致给他们列了一下。那么你们也可以看到我用的也都是普通的食材，因为在北美你也不一定就是说所有特别好的这个调味品你都能买到，所以大部分我用的也就是比如说各几种酱油，但是这款头抽酱油是我比较喜欢的，因为它的这个味道会比较好，一般也老抽也需要。那么对于这个镇江香醋大家都不陌生，那你能不能买到正宗的在国外，我想一般应该还行吧。
后来我发现在 Costco 有一款哈，就是它是意大利的这个葡萄醋，也可以差不多代替我们的 cooking 啊，来做中式的，比如说有时候烧排骨放一点也还不错啊，感觉。那么我也会用一些其他的调味品，比如说这个 oyster sauce 啦，就是蚝油啦，或者偶尔也会有一些啊辣椒酱呀、豆瓣酱。我们家吃辣不行啊，所以一般都是有客人来的时候会做一个辣一点的菜，嗯。然后也有些什么香油呀，一般我会用八角的，或者甜面酱呀，或者辣椒酱，还有这个辣椒油，基本上就这样。好，那么我们下面呢分享几个，就是说这个菜谱后面的故事。为什么我会想到要写这个菜谱呢？就是说当初06年的时候，我有一次在家里聚会，有一个朋友哈，挺有意思，来吃，他说，哎呀，他说毛妈，你这个菜做的挺好吃的，怎么做的呀？那我就跟他描述一下怎么做的。他说，哎，他说你知道不知道那个北美的文学城网站呀，他说里面有个私房小菜。我说不是特别知道，他说你去看看，他说大家有的时候会在那里分享菜，你也可以去呀。所以我就到这个私房小菜就去看了看，哎，觉得大家分享的也都是普通的菜，所以我就开始在那里分享菜。我记得我当时来北美的时候是很多年前哈，我也买了几本菜谱，结果在中国买了菜谱带回来，结果打开了一看，要学做的时候傻眼了，这个都是好给你列出了土豆什么糖什么酱油，每一个都不告诉你分量，那我想这怎么做呢？不知道。所以后来在我去分享菜的时候呢，我就把我用的材料分享出去，比如说最起码你用量杯量一下吧，或者勺子量一下吧，这样出入啊不会太多。所以这个菜谱呢，葱香土豆饼呢，是我们家毛毛从小到大最爱吃的一款饼，而且也非常容易做，没有那么的复杂。你比如说你看这食材啊，就几个小土豆，你切一切，一个鸡蛋，一点面粉哈，就这样，然后稍微有一点油，那么这个材料可以做三个15厘米直径的土豆饼。所以在我的网站现在这个菜谱基本上都会给定量的就做。那么小的时候有时候孩子他也不特别愿意吃蔬菜，那么这个土豆呢也可以用其他的蔬菜来替换，比如说 zucchini 呀，有的时候小小的那个绿花菜你都可以切碎放进去，这样子可以让不爱吃菜的孩子也让他又有饼又有蛋的这样吃下去，也挺好的。所以从那开始，所以我的菜谱基本上是啊，可以算是定量的吧，也可能是跟我的职业有点关系。所以因为定量，你做化学实验也是必须是有定量的，不是随便的少许就能做出来的，对吧？所以如果大家想要查找我这个菜谱的名字，如果你用 Google 的话，你就随便打个菜名，比如说土豆饼或什么，那你后缀打一个毛毛妈，这样的话呢它菜谱就会跳出来。那如果你在我的网站上面也有一个查找，那你直接输入菜名，那么有相关性的也会出来。所以这样子的话，就说如果你们需要的话，可以去到这个 momom.com 的这个网站去查找啊这些啊菜谱啊或什么样想尝试的。好，那么再讲一下这个做包子的这个故事。我知道之前这个童工里面有一个特别想知道怎么做包子。其实做包子，我一开始做面食，对我来说，刚来北美那都是小白，是吧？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怎么做。但是我小时候看过我祖母做，她那时候做包子都是要有一块我们所说的那个叫老面或者面肥，对吧？好像那块面是永远保存的，每次做了一次要留一块，那里面还要放碱要中和，因为那个发的以后会酸。好，
那么在北美也没有这个，后来我父母在毛毛很小的时候来加拿大来看我们，我就让他带了一块这个面肥，哎，一开始用这个面肥做，后来也掌握了，也知道放多少碱，给它中和正好，做出来的也好。但是后来呢，工作也忙，又有个小小孩，我还全职上班，所以就没有时间，父母我爸妈走了以后，我就没有时间好像每周去做一下这个包子或什么的，那么这块面肥后来就不行了，那后来就糟糕了。我说那现在怎么办呢？那也是发挥精神，上网查，那时候还早期，也没有那么多的方子可查，请教朋友，五花八门的都有。好，我第一次知道，好，要用这个 yeast 来发面。好，我也发面了，哎，觉得面发的也很大，也包好包子了，放里面一蒸哈，蒸好了，当时从那个玻璃盖子看进去啊，哇，那个包子还白白胖胖的，挺开心。结果一打开盖子，花痴全瘪下去了，这个郁闷呀，为什么蒸出来都是死包子？后来又请教朋友，好多五花八门的这个说法，有的说是哎，把包子放在低温的时候稍微烤一烤，说是外面接了一层壳，然后再蒸不容易塌陷。有的说哎，大量的放 baking powder 也会有帮助。后来我就研究了，这包子我做了不下十次，然后每次都用凉杯凉面，加上少许的泡打粉。后来我就定量了，就一个包子是要加一点泡打粉，它这样的可以支撑它，因为它有释放这个二氧化碳在蒸的过程中啊。其实后来我摸索的最关键的一点，蒸包子的时候就是说，一开始大火蒸了以后呢，我是要放在中火再蒸两分钟，最后放小火蒸两分钟，最后是关火离火两分钟。这个是什么原理？其实这是物理原理，就是慢慢减压的过程。因为当说你那么蒸的那么大的包子的时候，你一打开这个内压和外压有点不一样，可能会造成包子的这一下瘪下去。有的时候里面馅如果特别多的水也不行，所以也有可能个别的会瘪。后来自从有了这个定量的方子以后呢，做包子再也没有失败了。我就把这个包子的方子分享到私房小菜的这个坛子上，当时呢是用量杯量的。好，后来过两天有一个姐妹分享，说毛妈，我照你那个方子和面怎么这么稀呢，啊，不成块。哎，我说这面粉还能有区别吗？后来才发现，其实即使是量杯，也没有这种像这种统一的量杯，有的是比如说是有一杯是250毫升的，对吧，还有的是用英制的，它是237毫升，那这差别也很大。还有我才发现，有的人喜欢做稀点的时候呢，他那个面粉都是要先筛过然后再量的，它叫 loose pack。 那你 loose pack 和这个 pack 的很紧的面粉，那差别也很大。后来我又把这个包子用称量，把这个厨房秤用上去，然后称量多少面粉多少水，这样基本上大致不会有出入了。其实就各地的面粉，因为它含金量不同，也会吸水性还是稍微有不同，所以适当的稍微调整一下也还是可以。那么你自己摸索一下一两次也就行了，所以这就有了一个包子的这个方子。大家如果现在在看最近几年的方子，全都是有定量的，就是说你可以用量杯量，也可以有这个称量的。那么我的这个面粉的量法呢，不会说是筛过的面粉再量，一般我都是怎么简单怎么来，所以一般都是 packed 这样量，就是比较实在的一杯。那么葱香小花卷大家也可以去尝试。那再讲一下盐水鸭，我毕竟来自于南京哦，所以这个盐水鸭我也是琢磨了一阵子啊，后来发现啊，一开始呢你要看方子，大部分之前的有名的菜谱都是花椒和盐炒了以后来腌。后来我发现哦，如果用花椒粉和海盐混合来腌这个鸭子24小时，一个不仅入味啊，第二个也不是会特别的咸，有的时候也不会过咸或者过淡，然后再用这个微服的水这么焖煮30分钟，所以把这个
盐水鸭定量了，后来很多朋友尝试也都很喜欢这个菜谱。当然了，我也喜欢做一些甜点，甜点谁不喜欢呢？我记得我攻克这个戚风蛋糕的时候哈，也是啊，那么定量了莲，我想我也是比较早的一个博主，把各种水果加到这个戚风蛋糕里的。因为作为一个这个可能跟我职业有关啊，科学家，我喜欢就是说把我看到的琢磨出来的食谱要调整到比如说适合我们自己家里来吃。比如说糖啊，一般我的戚风蛋糕糖的含量就已经减少了，那么会加一些水果呀，会增加它的湿润度或者甜度，所以这个也是可能说算是我就说自己比较喜欢这样去改变这些食谱，不是一成不变的。那么酱牛肉呢，这是我妈妈的一个方子，我妈妈很有意思，她这个酱牛肉，哎，啊，他的酱牛肉不是说洗一下就放到各种调料里去煮。我妈妈的这个酱牛肉的方子呢，她是要先把这个酱牛肉腌一到两天，比如说放上酱油呀、香叶呀、一点糖啊之类的，再一点花椒粉啊，她这个让它腌一下。她过去没有花椒粉，她就是用花椒。这么还有丁香啊，他们的腌这么个一到两天，然后再放到卤水里去卤煮。最后呢，这个酱牛肉呢，它是要放到冰箱里冷藏几个小时以后再切，这样的比较成型。它不仅非常的烂，而且还入味还好吃，大家也可以试一试。大家也看到还有个口水鸡，我刚才讲了，我们家一般来说是很少会煮辣的食物，但是偶尔有客人来呀什么之类的，我也会尝试一些，比如说有些辣的东西，比如说这个口水鸡啊，那么是四川菜，也是我学做的。我发现咱们这边有一款小母鸡啊，还蛮好的啊，做出来味道也很鲜美，也很嫩。不是那种就是说一般普通的那种鸡或者饲养场里养出来的，根本没什么味道，这个小母鸡还不错。随着我们的这个水，不能说随着，就说我吧，就是随着年龄啊越来越大，可能这个饮食方面也注意改变了。年轻的时候吃的可能稍微更不健康一点，要经常的也会有一些比如说油炸的东西，把油条啊或什么的。在我进入比如说现在我记得是40多岁以后哈，因为我妈妈原来也是有糖尿病的，所以我的医生对我也特别的关注，一直提点我要少吃这个精米细面，所以最近十来年呢，我吃的也算是比较健康哈。所以现在的这个菜呢，基本上趋向于蛋白质呢，一般是比较的健康一些的，比如说鱼类呀、虾类呀这是我经常吃的豆制品也会经常用。大家也可以回去试试鲜味炒蛋啦，也很不错，在菜谱里都有。还有这个豆腐虾仁啊，放一块，能量也不是很高，而且也很好吃。还有一款，这个是我们家也比较喜欢，我也比较喜欢做的，就是这个鱼呢是三文鱼，这个北美市场都是有大量的三文鱼，那也入乡随俗，也吃点三文鱼。但是为了让它味道比较好呢，你也可以用这个豆豉蒜蓉这个调味品调一下，然后烤一下也很快这样是一个很快的菜谱，那么也就能出来。外面我稍微就是上面呢就是讲的菜谱，其实每个菜谱在网站上也就有了，大家如果有兴趣呢可以去看一下学一下，就自己尝试一下。
其实做菜没有什么诀窍，就是我觉得就是一个练习的过程，做那么一两次，你从你的失败当中总结出经验啊，也就可以了。那么我就稍微讲一下我自己的健康生活方式吧。我认为的，其实你要去上网上看的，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相信的健康生活方式都是不同的。那么我也只能就是分享我自己这个过去这么多年的这个饮食方面啊或生活方面。首先我觉得哈，特别重要的是你要有一个积极正面的生活态度啊，就说有一颗感恩与喜乐的心。因为就说其实大家心情好，实际上让我们的这个身体都会处在比较好的状态啊，特别有烦恼压力愁烦的这种啊，那么你的身体也会相对应的不是特别好。最好能够坚持每天运动啊，我反正我是大概4年前吧开始坚持天天出去走路。大家知道在渥太华实际上是很冷的，我除非是在-20度以下摄氏度的时候不会出去走，就在家里运动一下。你现在网上啊带领我们运动的老师也很多，这个 YouTube 里面视频也非常的多，所以大家呢也都可以这样子啊运动一下啊在家里。除了运动呢，那另外的就是健康的饮食了。那么我相信呢，我还是也比较全面的，每天也要有全谷物的碳水我刚才讲了，因为我这个基因，就说我的医生他不建议我吃这个什么大米呀、这个米饭什么之类的，因为有觉得我这个有糖尿病的这个基因的存在哈，因为我妈妈就是。所以我过去十来年晚上已经不再吃白米饭了，我基本上就是做的一款杂粮粥作为晚上的晚餐会吃一碗。那么这个杂粮粥呢，基本上就是全谷物，各种各样的稻谷呀、米类呀、豆类呀，我还会再放一点这个紫薯呀或者小芋头啊这样子。那蔬菜水果肯定是每天都要有的，尤其是绿叶蔬菜啦，比较 colorful 的这个蔬菜啦都会有。然后高质量的蛋白质，我刚才也讲了一下，比如说首选呀，鱼类呀、虾呀、鸡胸肉呀，排骨我也是也会有，我们家比较少吃牛肉、红肉。还有这种 processed 的这个 meat 基本上是不进家门了，比如说什么 ham 呀什么之类的，这些东西我们家已经不吃了，因为就老两口嘛，因为所以吃的也越来越少我相信还是吃个7-8分饱比较好，少油少盐，所以也会合理的补充一些营养素，对我自己来说，比如说维生素呀什么 mineral 之类的。还有一点就是作息要规律，我觉得这一点也很重要哈，不要熬夜熬到3-4点再去睡觉。所以我一般来说呢，是差不多10点半吧，10点半就去睡觉了。那么第二天早上6点多这样起来醒，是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我觉得吧，保持的还不错，最近一次去看医生，医生也有进行体检，医生说哎非常的好，那么就是说各项指标也都很正常所以我还会坚持这样的饮食健康理念继续往下走。那基本上讲座就到这里了哈，我主要是想呢就是说看看大家有什么可以互动提问的，这样子回答一些问题可能更好更适合大家的这个需要不是说我告诉你们每一个菜谱去怎么做，因为毕竟在网站上都有分享了好吗？看主持人。毛毛妈，谢谢你的分享哈，就是在我们进入到下一个环节的之前呢，我呢就想先 share 一下我们这个 AFI， 一个是就是说
今天的来宾还没有进入到我们的美食群的，那我会分享一下我们这个临时群的二维码。另外呢，我也会介绍一下呢，下个星期我们这个 AFI 的两场非常不错的公益讲座。我先分享一下图片，让大家先看一下，然后我们进入到下一个环节，就是请来宾他们提问，因为在这个 chat room 里的问题并不是很多，我到时候就让他们那个来宾就直接来向你来问，好吗？好的。在开始之前，我先分享一下这个那个什么啊。需要我帮你吗？那个，我这个找到了。好，这个我介绍一下，这个就是如果你现在还没有进入到我们这个 AFI 里的任何一个群体的话，这个是加入到美食群的一个临时的二维码，大家可以扫码之后呢进入这个临时群。这个临时群里呢有我的名字，就是物月玲兰，你可以呢就是艾特我，让我呢带你进入到这个美食群里哈。所以我给大家个十来秒的时间，如果你可以，你可以扫一下，或者你把它先截屏拍下来，然后你有时间的时候再扫码来入群哈。等一下答疑的时候可以放上这张哈，然后可以先预告一下下两个活动，答疑的时候这个可以在里面放几分钟，观众可以，对，好吧。好的。这个是我们今天晚上9点是一个免费的关于讲股票市场信息的。它这个图片上已经很清楚的显示了，就是加入这个 Zoom 会议室的 ID 的 number。这个会议室是不需要有密码就可以进入的，所以呢欢迎大家今天晚上9点美国东部时间9点，对股票市场感兴趣的来宾呢，你可以呢上这个会议室可以去听讲座啊。我补充一下，这是讲英文讲座，对，然后是26年的在华尔街工作，专门做 equity technical 啊，他是来不是来教大家买股票，但是会把整个星期，也是我们从这个星期开始的每个星期的股市的动荡啊，都会给大家解释一遍，因为他是专业的。那么我们是付费请他，但大家是免费听，这也是我们 AFI 的福利，谢谢。好，然后我先介绍下一个讲座，是下周五在 AFI 的会议室里将要举办的，是请一位非常著名的心脏病学家哈，是一个位医生，心脏病医生，他来讲冠心病的那些事情，这是他要涉及的关于冠心病的6个方面的话题，也欢迎大家到时候对这方面问题感兴趣的呢来参加这个会议哈，这都是免费的。好，那我现在再把时间呢交给毛毛妈，感谢毛毛妈刚才的分享哈。然后大家可能会有很多问题愿意直接来询问毛毛妈，那我就把这个时间再一次交给毛毛妈哈。要不要先回答一下在这个 chat room 里面的问题？这个 chat room 里有一位叫飘叶的来宾，他问你刚才提到的小母鸡在美国哪里买？因为我知道您是在加拿大哈，对，所以你就想一般的这个超市也许会有，你就去看那个 Cornish Hen， 它叫找这个啊，应该会有。如果是在加拿大，对，我是在一家超市买的，你只要找 Cornish Hen 看看就有没有，好吧？它是那个比较小的包装，不大，比较小，对。然后还有一位来宾，他问叫贾王，他问你有能再看一下您出版的美食书籍吗？可以。看得见吧？看得见。好。
好像刚才还有一个要看辣椒酱的，那我就顺便再跳到这一页。对，辣椒酱，你绕球买哪个牌子？没有太多的选择，对吧？你得看你当地的超市有什么，也只是有什么就只能买什么了。大家可能注意到了，我一般买的这个酱料啊，要不就是，有一些是李锦记的，有一些是台湾的啊，对，嗯。还有一位来宾叫燕王，他想问问您有空气炸锅的健康食谱吗？有，我这个网站上有专门一组空气炸锅的食谱。是的，现在大家都知道油炸的东西不好，所以尽量不要用啊，所以用空气炸锅来做其实是非常好的，只要少少的一点油，对吧？用空气炸锅。虽然效果不如这个真正的 deep fry， 但是也还可以了。嗯，有的时候总得要舍一些得一些，对吧？嗯，就是在您的食谱里是可以找到空气炸锅的食谱的，对吧？对的，对的，有的。毛毛妈，毛毛mom.com 里是可以找到的。对的，我那里面有抬头是有的，对，是的，嗯，还有人想问你，就是叫军章的来宾想问你，就是您用什么料酒？料酒一般来说就是超市的，我一般用那个浙江的醋酒啊。还有一位叫红猪的，就是想问问您哪种炒菜锅比较好。说炒菜是他们家最主要的烹饪方式，所以好的。我近几年比较懒啊，之前呢我也尝试着去能不能买到一款好的铁锅呀去保养，都以失败告终啊，就没有发现到一款特别好的铁锅，所以我现在基本上就是有不粘锅。现在呢大家会抗生，会不会不粘锅有不健康啊？其实现在目前科技发展，现在不粘锅用的好多呢，涂材也不是说对健康有害的那种了。所以我现在炒锅我基本上就是用这个有一款 RoPot 自动炒菜锅。我说我比较懒呢，现在就是说我可以让它自己炒，关键是它可以盖着盖着炒啊，这样的话油烟稍微小一点，是这样子。嗯，其实这个炒菜呢，你也没有特别多的选择在这边。我之前还试过一款铸铁锅，也是不靠谱，太重了，后来也给 give up 了。现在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对。还有位叫梅涵的，想问问您用什么糖来做菜或者做糕点啊？好，我现在发现了一款糖，之前都是用白糖的，白糖肯定大家都是知道不健康。现在好像这款在 Costco 也有卖了，叫Monk Fruit Sweetener， 它实际上就是一款这个跟白糖可以一比一对应用的。我现在新进的几款这个菜谱，比如说甜点，现在用的都是它的糖。做戚风蛋糕也是成功的啊，也没有问题。所以我家现在用基本上都是这个糖，白糖已经不进门了。嗯，是这样一个过程。对。还有一位叫 CH 的来宾，他想问问您包子如何能做的松软些，他说自己做的总归没有买的松软，他所以想了解一下。对，刚才我已经讲了包子，我建议他到毛妈厨房把这个找一个包子的方子来练习一下。其实关键的就是说面不能够太硬，说实话做包子还是面要合得软一点啊，这样子的话就比较好。嗯，然后我现在要说哈，其实在我们的聊天室里哈，很多人都在表达对您的这个感谢哈，
都觉得您的讲座非常的好，我光顾着问问题了，我忘了把这些人家都很感谢你的这些事情跟你说一下。很多人都夸你哈，这个科学家妈妈就是厉害哈，这个做饭有多棒啊！我自己也是这样的感受，就是说您的计量，你的这个那个就是配方都那么的精准，其实真的是跟您做科学家的背景有很大的关系。就是照着您的菜谱，基本上我是因为我是照着您的菜谱做过很多菜，就是基本上一次就可以成功，所以我是深有感触。我再接着问您，他下面还有人在问问题哈，我再接着问这个问题哈，就是有人问这个叫Karen 的来宾，他问米饭、红薯、面粉升糖很快，什么样的主食适合糖尿病患者吃呢？对，所以这刚才我也讲到了，咱们尽量要吃这个升糖指数低的这种全谷物。其实说不是说这些碳水糖尿病患者不能吃，但是每次吃的要少一点所以我觉得比如说这就是为什么我现在已经不吃白米饭了，晚上换成了各种豆类谷物，比如说大麦呀、高粱啊、小米呀，这种各种豆类再放一点紫薯，这样煮的这晚餐煮的这个粥来吃。所以他可以吃一点全麦粉的，比如说全麦粉的做的包子也行，对吧？这些都是可以吃，不是说完完全全不可以吃，但是你不要一下吃的太多，就是掌握它的一个度尽量了白米和白面这个有糖尿病的人还是少碰为好。对，好，那我现在看到的这个聊天室里的问题呢，是已经这个我看还有一个刚才进来的在问，就是一个是叫霞照，他问自动炒菜锅的牌子是不是应该是叫 AirGo？ AirGo 是一款，我都有。 AirGo 它是五合一，基本上有电饼铛、小烤箱、空气炸锅。我讲的空气炸锅我用的就是它的功能来做空气炸锅的食谱然后它也有炒菜，因为它的这个体积比较大，它炒菜功能不是特别强这是我用的这个经验哈。但是我也是喜欢用它这个喜欢用它这个烤啊什么之类的，比如说你烤那个三文鱼六分钟420度就很好，很快就好了。那么炒菜的我用的叫 RawPot 自动炒菜机所以就是很快，它几分钟就能炒好一个菜。如果大家非常想了解，应该在我的网站左边会有这些的链接可以看到。对，还有一个人问的问题非常的专业哈，毛妈妈，您看您要能回答就回答哈，因为他这个问题，他这个人叫 Vivi 安雷，他问这个就是关于糖尿病人的碳水化合物的标准，在每餐饭里应该是什么样子的？这个我有点不记得，大概是50克吧，如果我没记错，不超过100克。其实如果你不好计算的话呢，你的碳水化合物我建议是吃全谷物的，每餐不要超过你的一个拳头，就是大小不要超过你的一个拳头。对，这个上网上查一下碳水我们也是需要的，但是也不能够完全没有，这是我的观点还有他也可以问问他的医生，如果他已经是糖尿病患者，对吧？他的医生肯定会给他有建议的，但我觉得不要超过太多。对，这个下面一个问题是，有一位网友其实叫 Amy， 他想麻烦您再分享一下你的微信二维码。好的，或者你就找毛毛妈妈88，
这个比较好记一点。有一位叫辛蒂的网友，他问：您和包子的面里加糖吗？或包子的面里加糖吗？一开始会加一点，其实加的非常少。你主要是那个意识的溶解的时候，你加一点点糖，比如说你哪怕加四分之一个 teaspoon 的糖，实际上是给这个意识的作为营养。你其实不加也行，就是发的时间长一点也可以。如果大家就说，尤其是糖尿病患者，他就说特别注意这个糖，那你就可以不加，也是可以的。然后有一位叫Sandy 李的来宾，他问您炒菜用什么油？我现在炒菜基本上用的都是橄榄油，但是我从来不爆炒，就说橄榄油放进去，我就放葱姜蒜，对吧？那么稍微出点香味了，那就可以放其他的蔬菜进去了，不是把高温把它烧得冒烟，从来没有啊。对，我现在基本上用这款油。对，然后还有一位这个叫 Christine 马来询问你，就说你可不可以把这个must have ingredients slide 再show一下，在这个屏幕上打一下。好的，好的。其实这个调味料也得看你当地的超市有什么牌子，所以不见得你都能买到。反正大致的就这些，像我酱油这个生抽，我比较喜欢用这个牌子。这个好像 Costco 过去是有的，我不知道现在目前还有没有。好像最起码网购 Costco 还是有的啊。然后酱油这个是在中国超市，不见得每个地方都有。那么李锦记得特级老抽，我想应该都能够买得到啊。一般来说，那么醋你没有，就买 Costco 的那款就好了 ，Balsamic Vinegar 也非常的好啊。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说蚝油我是用的，比如说你炒一个芥蓝蚝油呀，也很快炒一下就好了。那么辣椒酱一般我也是买的李锦记的，因为我们这边的选择也不是特别多啊，所以就是这样。那还有呢，就是香油，我一般喜欢这个八角的这个香油，这款用的比较少，就最后调一下味的。然后甜面酱我一般买的这个是台湾的这一款啊，这个辣椒酱也是，这个辣椒油或者是自己做，我也有一个食谱是自己做辣椒油的。但如果有时候偷懒不想买呢，啊，那不想自己做呢，就买一个也行啊，就这样。有一位叫53912336307的来宾又问那个刚才您提到的那个白糖，就是我翻译出来就是罗汉果的那个提取的那种替代白糖哈。对的，对的，是罗汉果糖，对的，是吧？它好像是在牌子我是不记得，但是它是在 Costco 那个只有这一个牌子的这个糖，这那个英文名字您还记得叫什么吗？它就叫 Monk Fruit Sweetener。哦 ，Monk Fruit Sweetener 哈。对对，谢谢你。好像对我之前用的是一款是红袋子的啊，这款糖，现在好像 Costco 不是红袋子的了，它换了一个，好像是绿色的。对，我就记着包装的颜色叫什么名字，什么都记不住。对对，那个还有一位朋友就是问说，就是他做有些食物的时候，他其实您刚才这个问题也已经就是回答了，就是说用这个Mount Fruit 这个替代糖来替代，就是当你做糕点呀、做面食里需要加糖的时候用这个哈。因为这有一个叫 SH 的网友，他就是在问，他说我喜欢喝茶呀，做一些什么kombucha什么这些starter 要用哈，包括用糖，他就说要用什么替代的。那我们其实已经就是回答了这个问题了哈。对对。
这个我觉得有些网友问您的有些问题，可能一个是你也不见得用过，但是我提出来哈，他们就有一位叫 S 王的，他问他说，我用过不少的炒菜锅，觉得一个叫小美锅是最好的炒菜锅，我不知道您听说过没有？对，我听说过这款小美的炒菜锅，这款是非常贵的一款锅，然后他就说功能比较齐全，配的附件比较齐全，但是我自己是不会去买，为什么呢？因为作为一个职业女性，我回来我要很快的启动几款锅同时来做晚餐，在这个短的时间内把这个晚餐做好。比如说我刚才讲的分享的，我要煮这个杂粮粥，那我必须要用 Instant Pot 的这款压力锅啊，35分钟压它。那么在做这个的同时，我可以用其他的锅来烤一些东西啊，炒菜锅来炒一些东西，所以我这是几款齐下的啊这样的做法。那么如果你只有一个小美锅，当然你可以讲再可以买别的，那我干嘛要花那么贵的钱去买一款小美的锅，然后我为什么不买其他三款锅同时进行呢？这只不过是我自己的一个想法，不见得对。对，嗯，我觉得您说的很有道理哈，我同意。然后一位叫 Natalie 的网友，他问您，就是说牛油果油你建议用吗？牛油果油也可以用，也不是说不能用，也没有说不可以用的啊，也可以用啊，没什么。但是总而言之，言而总之，我觉得我们的平时吃的东西里面含的油脂已经够高了。比如说你去吃一款红烧排骨，那个排骨里面也已经含了不少的油脂了，对吧？所以有的时候炒菜呀，或者做饭呢，就尽量少一点油啊，少一点盐，是这样子。对，嗯。有那个叫还是叫飘叶的那位网友，他问就是说那个小母鸡英文怎么说来着？我看好像刚才在 chat 里有人打叫 Cornish hen 啊 ，Cornish hen 的哈，对，已经在里面有打了，让他爬下楼，在 chat 里面有人打了，再看一下。对对，好的，那我这个就是说有人问你说这个叫 Sandy 李的问你说，你觉得有机食材有必要吗？我是这样想的哈，如果你的经济条件比较好哈，我建议啊，那你不在乎，那你就去买有机的。比如说我讲的这个八宝做的这个杂粮粥，那你可以都买有机的，对吧？豆啊，豆类，你可以买有机的大麦、大米或者小米等等都可以。为什么不呢？虽然说这个有机食品在这边 regulation 不见得完全的全，对吧？但是啊，如果你知道这个牌子比较的靠谱，那总归是有机的要好一些，我是这样想的。如果你的就是说也不是那么方便能买到啊，那么就用普通的啊每家的食材也可以，对，尽量避免那个不好的食材嘛，对。嗯，有位 ZL。就想请问您哈，在家怎么给美国味的中国孩子做饭？美国味的孩子，所以呢，美国味就看你要做什么。你也可以做 spaghetti sauce 做一些，但是你可以买一些 lean meat， 对吧 ？ground lean meat 来做哈。你也可以做意大利的这个 pasta。我记得小的时候，我们家毛毛也蛮爱吃这个西餐的。但是我尽量还是少给他高油脂的，什么油炸的呀，或者是什么天天吃披萨呀，这个还是要避免的哈。那你可以做点西红柿酱的意面这个酱汁啊，放一点比较瘦的这个肉来做，然后这个通心粉你也可以买全麦的呀，你不见得非得要买这个白面的，对吧？所以这个也都是可以。或者你比如说土豆有的时候也可以烤一点，但是这个也是一个 starch 的东西，对孩子来说只要不过量，他们都处在这个生长发育的时候，他们的这个 metabolism 是非常的快的，相对于我们现在
中年进入老年的朋友们，对吧？那我们要吃的要更注意一些，他们是可以适当的吃，但是我是会避免。我记得小的时候毛毛，我从来不给他喝饮料啊，就是北美的饮料啊，所以毛毛到现在为止他都养成习惯是喝水啊，所以他我也小的时候也很少给他喝那种啊，就是说即使是买就是你一定要看那个 label， 一定要是 100% 的 fruit 啊，这样子榨出来的果汁，尽量是让他吃水果 instead of 去喝下 juice 之类的。所以我觉得从小培养吧。一位叫 Kathy 李的来宾，他想让您再放一下您的微信，有微信的那一页哈。您太受欢迎了，这已经是第三遍了吧？对呀、啊，对呀、啊，您太受欢迎了。大家记一下，毛毛妈妈88，这个比较好记啊，也不一定非得扫码。我位叫静湖的来宾，他想问问您，就是加拿大市场上没有 non-GMO 标识的豆类杂粮，是否是转基因食品？不知道您知不知道？这个不能够回答。人家如果现在没有标识，你不能就是一定人家说人家就是转基因。但如果你怕的话，你尽量你去买有机的、非转基因的，它非转基因的肯定会有标识，那就多花点钱呗，对吧？比如说是豆类，那就比如尤其是黄豆。我会看到带上它，如果是非转基因的，它一定会打在它的品牌上啊，那就非转基因，那你就买非转基因的。那有的时候豆腐你也会看到 made from 非转基因的 soil bean， 对吧？那你也可以就稍微多花一点钱去买啊，可以啊。还是这位同一位网友啊，他就问，那您家里用的炒菜锅是什么牌子的呢？我刚才已经分享过了，在我的网站左边那三个锅就是我常用的，一个是 instant pot 的高压锅来煮粥 ，AirGo 基本上是烤东西，有时候做一下那个大饼呀什么的哈。然后 Roll Pot 就是我炒菜的，当然了，我也有一个很大的不粘锅，有时候做水煎包特别合适，因为那个体积比较大嘛，水煎包你一做能做很多啊，也比较的方便啊，用起来。基本上就这样，虽然我也有其他的铸铁锅，现在都束之高阁，后来还给都抖那个出去了，实在是太费劲了，太重了。一位叫严章的来宾，他想问糖的替代品 sweetener 和那个鸡精粉 MSG 健康吗？就是可以用吗？平时？那个我刚才讲的那个罗汉果糖哈，它实际上是一个从罗汉果里面提取的啊，应该是没有什么不好的啊，对健康不好的影响啊。即使我们说对于没有什么不好的影响，你尽量少吃糖还是少吃吧，就现在是这样的一个原则。但是就话说回来了，我们也不能天天生活就是吃水煮白菜，对吧？所以偶尔生活当中也要有一些enjoyment， 所以呢也可以用一些，没有关系。那 MSG 呢，讲到 MSG， 大家有的好多人都对它很害怕，就很有看法，其实它也是谷氨酸嘛，对吧？可能就是怕里面有隐藏的盐啊、钠呀、之类的，少量用一点我觉得也不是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但是你特别的 concern 的话呢，那你可以不用，对吧？你可以用其他的替代物，比如说用其他的新香料来代替，可以不放，少少的一点，比如说买那个鸡精粉啊、鸡粉啊，它就是 chicken broth mix， 它不是完全的 MSG 啊，你少放一点提味也没有太大的关系，对。一位叫杰梅的网友问，为什么就说，因为你提到不怎么吃牛肉哈，不怎么吃红肉，他想知道为什么不吃牛肉，不建议多吃啊。对，
这个东西，这个就是讲到红肉和白肉的区别了，就看你相信不相信。哦，你适当的吃一点油肉也没有关系啊，但是呢，你要再讲 environmental friendly， 可能这个牛的这个养牛可能对环境造成更大的影响，所以很多我也知道他们用牛肉比较少。我们家呢，不是说非得要吃牛肉，所以我牛肉是用的比较少。但就像你讲的，我也有这个卤水牛肉呀，也有，不是天天吃，它是一款红牛肉，对，可能会，我想对我们的这个三高是稍微有点不好吧，尽量吃这种鱼类啊，鱼类啊，这个你哪怕吃鸡 ，Costco 也有这个 organic chicken breast， 我觉得非常的不错，那个小鸡胸肉啊。你买来那也是高级比较高质量的蛋白质补充，同时含的脂肪也少一些。然后有几位朋友呢，他就是一个问你是什么 pasta sauce 怎么做呀，八宝粥的 ingredient， 我就想这些应该网站上全有，网站上十八宝粥大家可以设计一下，十八宝粥毛毛妈你就出来了，还有一个 pasta sauce 也有，也在网站上，对的，是在那个西式餐点里有几款 pasta， 对。还有人就是叫 K 的，想问您，就是说身体健康、体型偏瘦、食量不大的高中男生的早餐能吃些什么？你能给些建议吗？我觉得如果他真的很偏瘦，这孩子是要适当的多一点蛋白质方面的补充啊，他让他长一些肌肉，当然了也要合适的来锻炼啊，不是，就其实讲穿了还是回去要有一定的全谷物的食材啊，蔬菜水果也要有一些，对吧？你蛋白质要，这个孩子如果那么偏瘦，稍微多一点给他高质量的蛋白质，如果实在不行都可以适当的补一点好的蛋白粉，如果他不想吃东西的话啊，但如果他愿意吃东西还是尽量给他吃食物，对吧？啊，如果妈妈愿意做的好吃一点，比如说我刚才秀的那个三文鱼啊，烤一下有点味道的，不要做的那么没味道，因为孩子有的时候比较挑剔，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会有毛妈厨房的原因，也是因为小的时候我儿子也是一个比较吃饭挑剔的孩子，生下来又比较瘦，所以我就会作为一个妈妈对孩子的爱，那就会我不买了口可乐，那口可乐放在吸吸泵，尝试很多不同的食物啊食材给他啊，尽量是这样。对，还有人，因为您是这个背景也是有跟化学有关的科学家哈，所以他们有的人就问你，就是用苏打清洗食物很好，但食物里总放苏打会不会缺钙？这个理论从哪来？苏打里面是为什么会缺钙？这苏打不就是碳酸氢钠、碳酸钠，然后放在食物里一烤，它就变成了这个二氧化碳出去了，会残留一些钠离子在里面，为什么会缺钙？就是没有关系哈，用苏打，我觉得应该没有关系。那有一位叫艾玛的网友，他问你，就是说你用什么样的 baking powder 和 baking soda？ 这个一般就买那个最普通的就可以，最 popular 的那款，一下子我也 on top my head 我想不起来baking powder， 我看看，只要是大牌子的就行。因为你看它的隐晦一点，它不可能再有其他的什么东西了。我给你写一张纸。我就随便设计了一下，你这些是普通的牌子就可以，比如说这个最 popular 的，没什么，因为你的 baking soda 和 baking powder 都用的量是非常少的，
有的时候有可能会做一些特别多的 baking 的话，有可能会要 double acting 的 baking powder， 那你到时候看一下啊，基本上是大牌的就可以了。嗯，这个又不是一天吃几十克或者是半斤一斤的这种算法，所以没有关系啊，少量的一点点。当然了，很多人会concern是不是无铝的更好呢？但说实话，大家目前认为好像铝会造成老年痴呆，但是也没有这么非常有力的啊这个数据来支持它。但是如果你怕的话呢，那你就买这个 baking powder aluminum free。但是在讲穿了，如果你看看我们的食物，它分析里面的含量，那好多东西都含有铝呀，所以有的时候是避免不了的啊。我还看到前一段时间看到一篇新的研究文章，说是也可能造成我们老年痴呆是因为我们脑子里面的铁的负极太多，所以这个东西没有特别多的这个来支持这个 claim， 所以大家也就听听好了。我觉得生活还要照常继续，关键是 maintain 一个 positive attitude， 每天有一颗喜乐感恩的心啊，不要活在纠结当中，可能会造成你更多的对身体不好的影响的。有一位叫许晨的，他问羊奶酪是不是很好的，是那个他就说不知道你会不会推荐，如果推荐会推荐哪一款的羊奶酪。羊奶酪它要干什么？你是觉得是补钙吗？就说吃这些 dairy product 是补钙，它的意思对吧？但是你补钙也有很多其他的方法是吧，其他的食物也都有含钙，哪怕就是连蔬菜也有含钙，所以看你怎么想。如果你的孩子比较喜欢吃奶酪，那么吃一点也是可以的，我都是这样的。小的时候我们家孩子也吃奶酪，并不是说完全不给他吃，没有必要。但是随着我们年龄的增长，真的是要尽量的油脂，我觉得还是不要过量啊，不要太多啊。那还有两位网友呢，就是建议您呢应该做 YouTube 的那个视频。然后还有一位网友呢，就是说分享，就是你应该做一次厨房的直播，觉得你这么有名气哈，他们都很想看你亲自怎么样下厨。这是有两位这个网友这个在这个留言区里表达了一下这个想法哈。对，谢谢谢谢。其实我之前也做了几期的 YouTube， 到后来真的是太花时间，弄个手机在那剪辑，年龄越来越大，老是看手机眼睛也不舒服，所以后来我就没有做那么多了。你要设计一下毛妈厨房的 YouTube 也是有几款的，可以大致的看到我的厨房是什么样的。是的。那我现在呢，就是说因为我们已经是很来宾都问了很多问题了，我现在就最后一个问题哈，问完您觉得我们的讲座就应该可以结束了。有一位叫 Amy 的问，您觉得每天一个鸡蛋健康吗？你怎么看待奶酪和天然黄油？我觉得每天一个鸡蛋很健康呀。我知道有些人很concern，觉得这个蛋黄啊，什么胆固醇高啊，其实雌胆固醇和鼻胆固醇，你血液中的胆固醇是不一样的东西，所以一天吃个鸡蛋没有问题。我现在更过分的时候，早上我为了稍微多一点蛋白质，我是一个鸡蛋带蛋黄的，然后我还会多半个鸡蛋不要蛋黄的，或者哪怕多一个鸡蛋不要蛋黄的，就等于说是两个蛋清加一个蛋黄的都可以啊，没有问题。还有黄油，它这个就是大家讲的 butter 对吧，适可而止，对，稍微有一点啊没有关系，但是我个人是很少用 butter 了，除非是要做一些甜点，但甜点也是偶尔吃一吃，那不能作为你每天都吃的这样的一个状态。
那我觉得就是毛妈妈您真的是回答了我们非常的多的问题，几乎这个留言区里的问题我都问了您了哈。那我就做一个就是我们这个讲座结束的结束语哈，要非常感谢毛毛妈，因为这个我们从毛妈妈自己的这个自身的状态，我们也可以看到毛毛妈所坚持的这种健康的生活理念哈，让她自己在这个年纪还是保养的非常好，然后这个是非常值得我们学习的。所以感谢今天毛毛妈精彩的分享，让我们看到了也了解到了一位美食家背后的故事以及自制美食的动力。也谢谢毛毛妈呢耐心的解答大家的问题。通过今天的讲座呢，我们也应该看到就是在自己的厨房里动起手来自制美食，这是最健康的。所以再一次感谢毛毛妈呢为公益事业对公益事业做出的这个支持哈。如果来宾呢想进一步了解毛毛妈厨房，可以到毛毛妈厨房的网站上，还而且今天毛毛妈也分享了她的微信的二维码，所以你可能会看到更多的惊喜啊。我们这个会在 AFI 美食群里也会发送毛毛妈网站的链接。如果您还没有加入到 AFI 美食群里啊，我们刚才分享了这个，我再分享一次我们的这个加入临时群的二维码哈，请大家稍微耐心等一下啊，我把这个二维码给打开哈。好，这个是我们这个加入临时群的二维码。就是你要是还没有加入任何的 AFI 的群的话，你可以先通过这个扫码进入这个临时群，在临时群里@物月玲兰，那我可以带您去美食群哈。这个美食呢是带来快乐的，健康快乐也是大家追求的理念。我们再次感谢毛毛妈哈，非常的感谢您。不客气，非常感谢你们的邀请，我也非常的开心能够来这边做一次分享，感谢大家上线来一起互动啊，非常谢谢。好，那我们今天的讲座就到这里哈，谢谢毛毛妈，希望以后我们你这么在这个群里非常的受欢迎，今天来听讲座的人数真的是上了400人哈，就说你的名字极其有号召力。我想说就是说今天来听了您的讲座的和还没有来的，我想他们以后都还